哎，你听，它现在在脱水的时候，是不是真的没声音？它完全没有声音哎。因为我们家就是住在山上，所以呢，我必须要有一台比较经济实惠的款式。我喜欢它的点是，第一个它很漂亮。我就是一个很外貌主义的人，因为它是全白色的设计，机体的大小也不会过大。最常用的就是它的标准，那其实这边就会直接帮你做计算，你这一次的洗程需要的时间，然后连洗剂其实基本上它都会帮你做估算。譬如说我今天只洗小朋友的衣服，严格来说小朋友衣服不会巨脏，那我们就可以其实选15分钟快洗就好了。所以你可以去分配你今天的时间。它还有一个蛮不错的地方是，它有一个 O-Clean 的功能，所以它的桶槽是会做自体清洁的。因为我只要洗完宠物的东西，我就要做一次洗衣机的动作。那它 O-Clean 的设计，我就觉得它可以大大的帮助我少一次的步骤，我觉得这样非常的棒。我觉得最惊人的就是，我以为我忘记开它，我就进去了，洗了大概15分钟的时候，想起来，等一下我到底有没有按？因为我完全没有听到任何声音，因为我之前的洗衣机是会有那个轰轰轰轰轰的那个声音的，它真的算是蛮安静，在屋内基本上都听不太到。如果他今天是跟我一样是洗衣重症人的话，我超级推荐他买这一台的。第一个，它经济实惠，或者是学生租屋族啊，或者是上班族的租屋族，你们都很可以考虑。需要的空间也不会到太大，那你们在空间的利用上就可以更有效的选择。你看我今天洗的，我还刻意拿了浴巾、毛巾跟小朋友的巾巾。你们知道，通常这一条在洗的时候绝对会卡在中间，缠到爆。然后呢，浴巾也是，浴巾绝对是缠到爆。一定是那个转很多圈的那种打结。我女儿这件睡衣不知道缠几次了，完全没有，而且我们就可以很轻松的全部这样拿起来。哎，我单手完成，你没有发现吗？我以前是要这样拔开，那衣服就一定会坏掉。所以呢，我今天单手完成。